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在台湾这个地方，我们没有遇到什么灾害，我们没有遇到什么阻挡，让我们每个礼拜都能够来到主你的面前，来敬拜你，来唱诗赞美你，来听主你的训诲。主，我们再一次将我们前面的路交代在主你的手中，也恳求你让我们明白主你的救恩，主你的恩典随时跟我们同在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能够明白主你的救恩，主你的恩典，也让我们知道我们有一天会蒙你的拣选。我们知道我们要顺服在你的恩典下，在你的旨意下，让我们知道我们将来的路要怎么走。也恳求你让我们在每一个时期、每一个职位、每一个阶段，让我们明白我们应该要做什么事。或许我们是做学生，或许我们是家庭主妇，或许我们是一个上班族，可是我们要恳求你让我们能够明白，让我们能够在我们职分上能够充实，能够认真去做，能够明白主你要我们做的事。也恳求你让我们除了在世上的一切物质上、身体上的需求的追随以外，也恳求你让我们的灵命，让我们的灵命生活能够得到充实，也让我们得到造就，也让我们能够预备我们将来能够得到主你的拣选，也让我们能够随时来预备，让我们在蒙拣选的时候能够发挥我们的所学，也能够来宣扬主你的福音，来使更多人、更多的灵魂得到拯救。恳求你保守我们每一个人的心，让我们明白我们怎么去珍惜我们的时间，珍惜我们的每一时每一刻，来荣耀主你的名。恳求你在这个时候再次降临你的灵在我们的会中，让我们明白我们需要怎样用虔诚来敬拜你，也让我们能够领受主你的恩典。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名来求，阿们。我们看圣经，在创世纪第一章，在创世纪第一章26节到31节，创世纪第一章26节，上帝说：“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全地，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。”上帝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。上帝就赐福给他们，就对他们说：“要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海底的鱼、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。”29节，上帝说：“看啊，我将遍地上一切结种子的菜蔬和一切树上所结有壳的果子，全是给你们做食物。至于地上的走兽和空中的飞鸟，并各样爬在地上有生命的物，我将青草赐给他们做食物。”事就这样成了。上帝看着一切所造的都甚好，有晚上，有早晨，是第六日。以上，接着请洪传道来讲到他要讲的题目是